多书哦，看吧，这可是最新型的呢。哎，你们在干嘛？那是什么东西？天哪，你这哪来的土包子啊？都已经是数位化时代，居然还不知道这是什么？接下来介绍我们的主题：阅读不断电，电子书一探究竟。首先，内容部分我们分为6大部分，接下来我们会一一为大家来做介绍。再来，定义方面，由于目前电子书属于市场上新崛起的产业，所以呢，大家对它的定义众说纷纭。所以为了方便我们探讨，我们以掌上型阅读器来呈现，并且透过平台来合法付费下载阅读，作为我们的定义。历程方面，最早在1971年 Michael Hart 创办了古腾堡专案，它是世界上最早将纸本书数位化的专案。到了2004年 ，Google 与全球5大图书馆合作，推出数位图书馆计划。2007年 ，Amanda 利用了电子纸技术推出了第一代电子书阅读器 Kindle。2010年 ，Apple 也推出了 iPhone、iPad， 其中的电子书功能呢也攻占了 Kindle 的市场。这2大公司的领头之下，各国产业也纷纷投入了电子书的企业。接下来由我和佩宇一起为大家介绍电子书与纸本书的价格分析。为什么电子书与纸本书的价格有所差异呢？从利润上来看，可以很明显的看出电子书的50% 高于它的31% 很多，然后它也会更具有议价的能力。不过电子书的排版、校稿、美术及行销的费用比例占的差不多，而版税部分，电子书比纸本书高了7% 左右。为什么利润会比纸本书来得高呢？电子书因为它的版权取得有点困难，所以相对的成本也就提高了一点。但是最主要的部分还是在于印刷、仓储、配送这一块的费用，因为电子书并不需要经过这些过程，所以它可以将这些成本转为利润回馈给消费者，所以电子书就会比纸本书更具有价格竞争力。接下来让我们来介绍电子书与纸本书的特性分析。我们将电子书与纸本书分成3个部分来分析：内容、设备以及使用者偏好。以内容来说，纸本书它是以装订成册，所以内容固定，资料更新速度也会慢了一点。但是电子书它可以透过网络对外连接，资料更新速度也就相对的变得快多了。照你这么说，难道纸本书就没有优点吗？那倒也不是，纸本书呢，它因为有印刷的成本，费用比较高，所以盗版就比较不容易。但是电子书透过网络的传输，它的盗版扩张速度就相当的快速。不过呢，纸本书它的纸张只要一损毁，内容就无法阅读。但是电子书即使它的设备坏掉，你内容还是可以重新再下载阅读。接着就设备方面来说，纸本书它的纸张解析度很高，所以你在阅读的时候眼睛就会比较舒服。但是电子书因为你要盯着荧幕看，眼睛就会觉得很酸涩、很累。接着再看看它的那个书包，它需要背这么一大堆书，但是电子书并不需要，它